头的女子。这是女汉子。哦，女汉子 ，sorry。脚越来越多汁啊！你脸都红了。耶，他那里会滚。我那个。你也来聚吗？你也要加一吗？天妇罗，天妇罗。哎，对了，刚刚小佩是左手边哎。来，专业。我想说看起来怪怪的。专业在右手边才对啊。正在搭帐篷的爸爸与妈妈，2只小孩正在这里玩。你又在吃草喽！你又在吃草了，小姐，鳗鱼饭小姐，你又在吃草啦！我是想要买猪蹄儿，迄起烧啊！啊，你有准备用开？对啊。那伤高啊！我也不是。盲盒开失败。盲盒开失败，这2个都不是。哎，这个刚切的。能开出 Hinoki 吗？不主动帮自己人搭就算了，帮别人搭。你帮我撑起来一下。你会不会太过分？这里帮我撑起来。你好好说话。对。哎，少康不一样啊！你们不是都搭好了吗？对，我们搭好了。我不帮焦振宇搭，他来帮你搭。黄小伟录多久？他没帮忙搭过你这样，搭不进去。你这样让我昨天晚上这样辛苦搭帐，你这样子对吗？你说他从来没帮忙搭过帐，这样。差这个吧。哎，对。最后还是交到我手上。我就扣不起来啊，我有障碍。好。好了。耶，搭好了。东山鸭头，对，还有皮蛋瘦肉粥，而且是海鲜的。对，而且我偷扯了一碗。感谢卫士。赞。开箱我们的新玩具。日月铁公所。日月铁公所跟贝斯乌林合作出的鼓。我们今天要来测试看看它到底有多厉害。女生来敲应该可以吧？女生敲也是轻而易举。敲开了。对。赞。赞哦。你们3个可以一起敲吗？没有，再试一下的。这是一个什么画面？一个在锯，2个在敲，太好笑了。不错哟，它有点热力，反直觉。蛮好听的呢。对，我觉得这节奏不错呢。哎，你回去要剪那个兔老大的。然后进去了，整只进去了。好好笑！这是什么合唱乐吗？好好笑！我等一下再来吃。好可爱哟！哎呦喂啊！交朋友中。哎，闻他屁屁。你闻到是？他闻到点心啊。啊，你都是这个绵绵草哦，这2只都女生吗？对。你不吃哎，你居然不吃？啊，真的哦，这么大了。那他应该很爱玩。爱玩啊，现在就是正调皮的年纪啊。放3跑。卢卡，你还这么小哦。人家。
不同的工具。对啊，柴刀也蛮好用的。自己 DIY， 究竟是烟熏还是烤肉？给我一点画面。哎，怎么办？帮我分。哦天啊！灭火！灭火！哎，太多了啦！太多了！没还好，还没洗澡，没事。我们今天喝的是日本带回来加贺园，然后日本表示倒进清酒杯要连同木生里面一起喝完，来，很顺口，不要我接不接就好。你要接不接吗？口感如何？我觉得很顺，就是不会苦啊。然后怎么倒了？然后小心它会被酒鬼咬。 2号，就很顺啊，我觉得蛮好。来方向看，那你拿着。说一下感想。有喝起来有快木香，然后这个清酒好喝，相当好喝，非常甘甜。好了，因为你没有裂的地方不好劈。好，来吧，慢慢劈就好。啊，这摇一下。好，怕我打到你的手。哎，怎么了？你这醉了吗？你醉了吗？没有，你要用，你要抵着，压着，压着。来，不要放它下面。慢一点啊，节奏要对，1、2，有了，节奏对了。哦，非常厉害，这样就可以跑了。哎，怎么直接坐在地上？手上可以这一节哎，慢一点啦。你这个歪的。那个没钉。你也适合考虑要了哎。骨科啊，可以了，断了。下一位。哎，我想敲敲看，来，玩一下。这根可能不好敲。特教。这样吗？可以了哦。有任何秘诀吗？没有，可以了哈，说话也 OK 了哦。没有，行不行？就是打钉而已，没什么问题，就是有点费手。小心你的手。有了，可以了。慢慢敲就好。放到喝酒。直接丢木头下去，他们没有明火。那个直接变要有明火啦。你这样会全都烟呐？不然你们通通都会变烟熏。烟熏香肠，他们想吃烟熏香肠。我以为你们想吃烟熏香肠。一边在劈柴，一边在生火救援。天才！哎，这好强哦，这真的好强哦。
现在温度大概只有5度左右。离开这个烤火的地方，整个就跟冰箱一样冷。我们这次来到亨野草堂，依旧很完美。那有很多很香的路友一起喝酒，很棒，在这里烤火。这次来的感觉跟上次不太一样，因为我们这次在碎石区。我觉得碎石区好处就是离这个焚火地区真的超近的，所以会冷就走过来就好了。因为我们上次在站板那边就比较要上厕所，也要再爬楼梯下这样。那卫浴的水压都很够，然后水温度也很舒服，然后是干湿分离的，很棒。大概就是这样。然后银主有卖木头，就是自己称，然后到时候隔天再跟银主一起算钱就好了。真的是洗完澡烤火，刚刚好。等下准备可以睡觉啦。好啦，喜欢我们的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继续支持我们咯，分享给喜欢露营的朋友哦。